不用顾也是真的，你太认真顾他反而养不好。第一次听到有这么轻松不负责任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太负责任养不起来了，真的真的。是哦，我们一直没办法帮他讲话。没有办法塑造他那种努力的形象。每周日晚上八点，八大第一台27频道，詹姆士出手料理，磐石集团。